愿主伟大，我的灵以主为乐，你是我喜乐，你是我稳妥，你是我最坚固避难所。我的神，我心寻求你，我的主，我奉献于你，我敬畏你，我敬畏你，主啊，我一生献于你，我的神，我心寻求你，我的神。我心寻着你，我的主，我奉献于你，我敬畏你，我敬爱你，主啊，我一生献于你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不是，我是存款不足，不满足，不满足。大家一样，到时候来上传，上传，上传。OK， 来。啊，你刚刚又接一批客人回去，接他迟到，厉害厉害。哦、来来来，上台上台，满载而归，满载而归，哎，要买茶要买酒啊，小米酒，来来来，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，喝到晕船了，喝到晕船了，因为这个地，这个码头是浮动码头会摇动的，码头会不是喝酒晕的，是码头在动，码头在动的，也没有红，也没有红，根本就没有喝到，没喝到。来上船上船，有没有满载而归啊？啊，啊你们两个都两手空空，在肚子里头啊，已经喝进去了。好，不要犹豫，我们可以过来上船。上船上船，不用客气。上船了，上船了，全部都在这里嘛。对对，我们包船包船，对对对对。对对对，好 ，Smile， OK， 好，有了。因为我这一边录影一边试一张照相，来常常喜乐。你在录影还是在？对，都有，都可以，都可以啊。这艘是大顺号哈，记起来那个上面有写大顺号，对。啊。等一下。中顺、小顺。哈哈。就大顺号，记得啊，我们到时候回来做这个大顺号。好，感谢主，上船上船，自己找位置坐，我们包船的，嘿。到刚好他可以坐40个人。大顺号，大顺，哎，就大顺路那个大顺，对。下船的地方，记得是大顺号，大顺，大顺号哈。对，因为我们在绍伊达会停50分钟，等一下上船就要找这部船，嘿。对，绍伊达啊。绍伊达，绍伊达。感谢主。哈利路亚。好，我们赶快上船。上船了，上船了。刚好他这。没有关系的。我们这个外国人上，我们当地有关的单位，这个叫做伊达大桥，他要比桥，还要把桥修好。这些我们都要去做的。他岛上都没有住人哦。哎，肯定是没有住人的啦啊、哦！哎，来看一下吧。哦，这边稍微站起来看，我们再看的比较明显一点。啊、哦，不错啊，你看。哎，这是看得出来小岛的地方在哪里了啊、哦！我们当地的烧族人在400多年前是在某一次的打猎当中，发现了白色的水鹿追逐他来到日月潭，发现了这个地方是一个食物鱼类非常丰富的水草地啊，就回到村庄把所有的族人全部进入日月潭这边过来，就站在这里。